洞察局势，开启视野。这里是火力早报时间。新的一天，让我们用几分钟掌握全球关键脉动。乌俄战场方向，乌克兰摧毁俄米26。12月8日，乌克兰国防媒体国防快报报道，乌安全局招募视频中披露的画面，证实了俄军米26重型运输直升机被摧毁。这是俄乌冲突以来首次确认该型直升机战损。这些录像是乌军之前对克里米亚基洛夫斯克机场的空袭。此前乌方曾宣称击中多型俄直升机及防空系统，卫星图像也佐证基地装备损失。米26是俄最大运输直升机，可调运20吨物资，广泛用于后勤与撤离。因依赖乌制第136发动机，俄自2019年起已停产该机型，替换线路计划受阻，暂无显著进展。此前，俄曾宣布推出新型电子战系统穆尔蒂克，用于对抗 FPV 无人机。但目前来看并无明显作用。乌军打击俄战区目标，削弱俄军后勤与作战能力。12月8日夜，乌克兰国防军对俄临时占领土上的军事目标实施精准打击。据乌武装部队总参谋部消息，卢甘斯克齐米利夫卡地区一弹药库遭袭，顿涅茨克附近的俄军无人机储存设施被摧毁，且卢甘斯克西梅基内地区的燃料润滑油库遇袭，严重影响俄军燃料供应。此外，顿涅茨克地区的俄军机动火力大队及铠甲 S1 防空系统也遭打击，损害程度正在核实。另据俄媒报道，12月5日无人机袭击后，克拉斯达诺尔地区铁木留克港爆发大火，32名救援人员及8台装备投入扑救。此前，乌无人机还摧毁了俄奥米尔地区利夫尼油库的至少2个燃料储罐。俄被曝以抗议为幌子，策划乌境内动乱。乌克兰监察专员德米特罗12月8日披露，俄情报机构计划以和平抗议的名义破坏乌内部稳定。据悉，俄方正在敖德萨、第聂伯、哈尔科夫、尼古拉耶夫及基辅等乌南部、东部主要城市筹备相关行动。俄试图以物质激励招募参与者，重点瞄准女性群体，尤其包括战俘或失踪乌军家属，企图利用民众情感制造舆论热点，引发社会共鸣。此举旨在破坏乌国内政治格局，向乌军事和政治领导层施压。正值美乌就战争结束条件积极磋商之际，卢比涅茨呼吁民众保持警惕，防止俄借人道悲剧发动信息战。此前调查显示，俄红十字会深度渗透克里姆林宫战时机构，仍获国际资金支持。泽连斯基亮底线，绝不割让领土。12月8日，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在访问伦敦、布鲁塞尔期间明确表示，乌在领土完整问题上绝不让步。当前正就美方修订的和平计划展开磋商。他透露，美方最初提出的28点和平计划已简化至20条，删除了明显非乌克兰的条款。泽连斯基强调，乌没有法律和道德权利放弃任何领土，这一立场有国家宪法、法律及国际法作为依据。他表示，更新后的和平计划会于次日完成，随后提交美方审查。被问及与特朗普的分歧时，泽连斯基态度坚定，且外交称存在不同观点，但重申无论美国政局如何变化，乌军期待持续支持。此外，他还提及战后复苏需融入欧洲视野，坚守主权与安全核心原则。美通过国防法案4亿元乌敲定。路透社12月8日消息，美国国会领导人发布2025财年国防政策法案，将国家安全支出设定为创纪录的9010亿美元，其中4亿美元专项用于对乌军事援助。尽管美国国会对援乌分歧仍存，该法案仍维持了对乌支持。这份3000页的法案包含美军士兵4%加薪条款，但未纳入军人家庭住房建设的跨党派提案。众议院议长约翰逊称，法案契合特朗普总统优先事项，将终结五角大楼觉醒意识形态。与此同时，特朗普表示，其团队在推动俄乌和平计划上取得巨大进展，28点计划已优化至仅剩少数分歧，其代表将尽快分别与俄乌领导人会谈。泽连斯基此前警告，美方计划或迫使乌做出艰难抉择。欧盟批准国防计划3.3亿支持乌克兰。12月8日，欧盟理事会正式通过欧洲国防工业计划，完成该倡议立法进程。这项覆盖2025至2027年的计划总额15亿欧元，其中3亿欧元设立乌克兰支持工具，用于乌国防工业现代化及融入欧洲国防生态。该计划将资助欧洲多国共同国防采购，提升关键装备制造能力及协作工业项目，并建立新供应链框架，保障供应安全。法案明确，欧盟外零部件成本占比不得超过35%，禁止与从欧盟安全利益冲突的国家采购。该条例将于12月17日签署后4日生效。此前，欧盟曾筹备9270万美元对乌防务支持，资金源自冻结俄资产利润，预计2026年初拨付。
德智 AI 无人机表现佳，推动大额采购。12月8日，国防快报报道，德国陆军参谋长布鲁尔证实，德制制空弹药在测试中命中率超90%，驳斥此前性能不佳的质疑，为采购扫清障碍。此次测试的 HX2 与 Vertis 系统均搭载 AI 目标识别技术。官方视频显示，其成功击中卡车大小目标。此前10月，明斯特秘密测试中 ，HX2 曾实击发全中 ，Vertis 2度未中，引发外界对德制无人机性能的争议。据德军计划，首批中程制空弹药连将于2027年部署，2029年前再增设5支连级独立深度打击单位。此前，德军已计划组建专门自杀式无人机部队，含6个中程连和1个远程精确打击连，以弥补乌克兰战争暴露的能力短板。今天的早报到这儿就结束了，后续局势发展我们将持续关注。我是火力军，下期见。好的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我们频道一直在聊真实的军事资讯和武器装备，后台也经常有朋友问，有没有值得推荐的入门级模型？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款近期接触到的产品。首先，它的外形还原度做得相当不错，比例准确，武器上的一些关键细节和标识也都有体现，材质也说得过去，拿在手上有不错的分量感。其次，它具备一定的可动性，对于理解基础操作原理有一定帮助，让它不仅是个静态摆件。综合它的做工和可玩性来看，价格确实比较亲民。对于想入门模型收藏，或者单纯想在桌上贴一个摆件的朋友来说，是一个性价比很高的选择。商品链接已经给你们上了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自行了解。